嘿嘿嘿。帮我开吉他，谢谢。这首歌是《国境之南》，然后它是《国境之南》，它是《国境》。喂喂，它是《海角七号》的主题曲，《海角七号》大家有看过吗？各位，有吗？有吗？有啊！国中的时候，真的，以前那个国中的时候录影，就全校大录影，然后都会放这首歌，跟无乐不作。然后就觉得电影之夜这首歌要开一下，这样。睡哦。哎。冥想有点酒醉了。没有哦。他现在看到学弟妹就是说，哎，要毕业了。酩酊大醉。要毕业了，要毕业了。大家。来，开始。不要。大家礼拜日记得来星光三月，左营星光三月看我们表演。呀，这样有话想要跟大家说。都讲了。还有，这首歌是今天最后一首歌。Yep。好的，今天是最后。你还有机会可以多讲一些话。没有，是不是？好，开始了，开始，郭靖。上次真是很厉害。我们在国境之南唱国境之南，来吧。哦，哎，冥想酒醉，等下会刷错哦。他刷错，大家就哦他。
风吹过头发，人记忆里的爱情在时间潮汐里喧哗，非得等春天远了，夏天才近了，我试着回首，是终于懂得，当阳光再次祝大家一个愉快的夜晚。